事业？你可以的，你创立云创，带领云创走到今天，你太可以了，你要相信自己。郑淑仪，你少说点。好吧，你说吧，你说你想啥？我想问你，你永远是我的优乐美，奶茶我爱优乐美，美素佳儿圆月，三重自然原生力，带您进入正片内容。来了，这走。我这次来还是想找升级者约稿。易总为什么执着于让我做这次专访？因为我很喜欢你和你的文风，和喜欢的人一起工作是拉近彼此之间距离最快的方式。成为你的采访对象，你就可以充分的了解我，我有机会向你展示我的优点和方方面面。易总真是个直接的人。直接点不好吗？我就是这么想的。易总很好，但我们不合适。不合适？也就是说你并不讨厌我，只是用客观的标准来判断，觉得我们不合适。让我猜猜，你拒绝我是因为你已经有男朋友了，对吗？为什么这么说？虽然这么说可能有点大言不惭，但是在我提出喜欢你的时候，你省略了思考的过程，直接就拒绝了我，一定是因为你身边已经有一个人了，所以不会再看旁人一眼，对吗？没关系，绝大多数人的恋爱都是及时选择，所以不一定是一个完美的选择。现在你有一个新的选择，可以接下这次专访，比较比较我和他，做出更好的选择。啊！易总，我确实有男朋友，而且我男朋友非常优秀，我们不会分手的。你害怕比较，因为他不如我优秀？喜欢不需要比较，而且我也不怕他和你比较。易总的专访确实很有价值，我会认真考虑你的邀约。有意思，那我等你好消息。易总，哎，感谢您的欣赏。无论是谁来做这次专访，我可以保证，这一定是一篇高质量的稿件。谢谢，我当然相信正记者的水平。嗯，唐主编，再会。啊，好。淑仪不是还没答应吗？你没接易阳的采访吗？你在想什么？有什么可顾虑的？放弃这样的机会，不像你的风格。我确实有一点顾虑。有什么顾虑？他借着约稿在追求我。正常啊，你长得好又有魅力，你对他有吸引力，很正常。看你这样子，应该对他并没意思，所以不会影响你工作，对吧？我知道易阳这篇专访的新闻价值，所以我没有拒绝他，但我需要一点时间考虑。但他借着采访想拉近和我的关系，我确实接受不了。易姐，我不会让爱情影响我的事业，但我也不会为了事业牺牲我的爱情，在我心里面这两件事一样重要，不能受任何因素裹挟和影响。我明白了，那你好好考虑。啊，你看看，直播发布会过后，易阳的新媒体数据居高不下，这是巨大的热点。对于你的电子刊升级，这是千载难逢的契机。
明白你意思。我可能需要一点时间，和一个很重要的人商量一下。好，那你去和他商量。哦，还有一件事，我这周末要去府城的芯片大会，想申请周五出发。芯片大会？你怎么去啊？今年我们可没有名额。实验带我去。实验？他带你去？对啊，就是你听到的这样。好，那你去吧。哎，等等。石燕为什么会带你去啊？你跟他什么关系？是这种关系吗？一姐，你想问就问，做什么小动作？所以说是吧？行了，去吧，记得走给 OA 审批，还有，记得。和那个人商量。嗯。这个小丫头，真像老关说的那样，挺勇敢的。是不是做的真的挺不好的？你在说什么呢？我是说，我们俩谈个恋爱这么多禁忌，你为了我瞒东瞒西的，是不是挺让你不开心的？你怎么会这么想啊？我跟你在一起很开心啊。刚才淑一跟我说，他不会为了事业牺牲爱情，也不会因为爱情影响事业。我突然觉得挺对不住你的。哎，我们之间说什么对得住对不住的呀？我也毛病不少啊，对吧？你对我也很包容啊。哎，这情侣之间不就是应该互相包容、互相理解吗？那你愿意再给我点时间吗？让我计划一下公开我们的事情。公不公开不重要啊，我们俩感情好才是最重要的。等你真的哪天想公开的时候，咱俩再谈这个事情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您，老关。变含蓄了，人家本来就是含蓄内敛、容易害羞的女孩子。走路这么不专心啊？这不是有你吗？我自己的时候肯定会看路的呀。跟我约会是不是很无聊？才不是，我在想工作的事。原来在正记者心里面，男朋友是远远比不上工作的。那个黑马的易阳向我约稿了，他希望我能采访他，而且还主动要求把这篇专访放在电子刊上。
这不挺好的吗？你的新年愿望实现了。他还跟我表白了，但是我当场马上就拒绝了他。我跟他说我已经有男朋友了，而且我男朋友英俊潇洒、龙章凤姿，我们非常相爱，情比金坚。我是绝不可能离开我男朋友，也绝不可能接受他的追求的。嗯，说得好。然后呢？然后他说他不在乎我有没有男朋友，希望我在接下来的采访过程中了解他，比较比较他和你，再重新做选择。哎，所以我现在很纠结，既想要得到这次专访机会，又不想给我们的感情添堵。原来郑记者和我约会的时候，脑子里面一直想着别的男人。居然被你发现了。你知道吗？有时候我在想，郑书意到底是什么仙女？又聪明，又有理想，又有责任感。她不成功，谁成功？书意，无论你做什么决定，我都支持你。而且你怎么知道，你采访完易阳，你不会更喜欢我，更加坚定地选择我呢？嗯，你说的没错，我就算再采访100个、1000个亿，也还是最最喜欢我们家师。这个一样，但私人时间，你只能属于我。收到。我跟你说，你去府城之后一定要先去试一下那个海胆水饺，然后告诉我好不好吃。行，给你买回来。关爱25年，紧急避孕选玉婷，玉婷带您进入正片内容。卧龙坚果，坚果中的大队长，卧龙带您进入正片内容。珊珊啊，不像你啊，以前遇到这种事儿，你肯定躲得远远的。我周末要去府城参加新面大会，结束后回江城，所以这周我们。芯片大会耶，各大媒体云集，那我们公司肯定要艳压同行啊。那我去呢，再合适不过了。你看看你现在说的这些话，我以前是不是都跟你说过？你怎么回我的？你呀，肯定有问题。你该不会是去见你哪个男朋友吧？说什么呢，申导，你还不知道我吗？什么人值得我跑一趟呀？那我也不能永远都不出外勤吧，对吧？哎，你就让我去嘛，回来给你带阜城特产。哎，行了行了，你要去就去吧。
以后啊，我再让你去给我们公司争光，到时候你可别再搪塞我啊。没问题，您说了算。去吧。我认识很靠谱的装修团队，如果你需要的话，我可以帮你联系啊。等我帮你把门装上，我看你还有什么借口。小月，你要帮谁装门？帮于教授。才见过两次，你们就这么熟了？真的，那天看完展，你们还做别的？看完展，我们去看了个电影。看电影？你呀，玉瑶啊，你们？我有点喜欢于教授。后来他送你回家了吗？你们有没有发生点什么呀？别提了。怎么了？那天运气太差了。我们看完电影，他送我回家，我觉得气氛到了，我就问他要不要去他家。然后呢？结果他说门都没有。你说说都不凑巧，所以我在帮他联系装门的。哦。珊珊还说我是恋爱刺客，这位才是真的恋爱刺客呀。舒逸，你接了易阳的采访。对了，听说你请假了，是又要参加什么活动吗？还是别提芯片大会了吧，是实验要带我去的，这个要怎么说？跟我爸一起有点事。甲方爸爸也算爸爸。我还以为你又有什么路子能去参加芯片大会呢。我们当然没有雨林姐路子广了，所以啊，雨林姐下次有什么好机会可要记得我们呀。没问题。舒逸姐，芯片大会是什么时候啊？这周末。你觉得于教授会不会去？他是官氏的战略顾问，也在受邀行列，现在又正逢恋爱的紧要关头，他应该回去吧。嗯。关键，你能参加府城的芯片大会吗？带我，带我，带我，拜托，拜托！喂，珊珊。那个，我们公司派我去芯片大会出外勤，你要是顺路的话，载我一程。对不起，珊珊，我……没事，我搭别人乘好了。先这样吧，挂了。感谢易总的邀约，让我有幸能够得到这次采访机会。我应该多谢你应邀才对，叫我易阳就行。对了，你今天很好看。谢谢易总夸赞。那在接下来的过程中，我还是叫您易总好了。可以啊。那在接下来的采访过程中，我也继续叫你郑记者。采访结束之后，我可以叫你舒逸吗？作为交换，你也叫我的名字。易总果然是一个执着的商人。哦。对一个称呼都要斤斤计较跟人交易，你是习惯了和人谈生意吗？那我们开始了。
我先问一个大家都很好奇的问题，您在国外事业风生水起，为什么会突然选择回国呢？因为吃不惯外国菜。啊？外国的菜，就算材料再高端，佐料再好，也不是我吃惯的味道。如果有个好厨师，中国菜也能走向国际。我也想回来试试做个好厨子嘛。这个回答很易总。那易总给公司取名为黑马是有什么寓意吗？我选择黑马这个名字是因为我有预感，这次我能带领黑马跑出空前的好成绩。看来易总对黑马很有自信。当然，有了布鲁斯的帮助，如虎添翼。那易总是如何将布鲁斯教授挖走的？挖走这个词用得不太恰当，准确的来说，我跟布鲁斯是一拍即合。在我回国之前，我跟他还在国外念书的时候便惺惺相惜，后来也一直关注着彼此。这次我们选择成为伙伴，并肩而行。我想国内暂时应该没有什么团队是我们的对手。我想我明白布鲁斯教授为何会被易总吸引了。你身上的自信的确很有魅力，给人一种很强大的信任感。有实力才能有自信，有自信才能有无限可能。那近来还有一种说法，黑马一回国便剑指乐安科技和云创，易总是否有此布局呢？郑记者怎么看？易总想知道我的看法。兼听则明喽。剑指乐安嘛，还有说头。至于云创，一个是投资公司，一个是科技公司，两者竞争纯粹是无稽之谈。就是这么回事。那我们接下来再聊一聊未来黑马真正的企业愿景吧。关机。你怎么了？这走的什么路线，把自己搞得这么憔悴？不是我搞的，是你这个小组总搞的。啊？哎呦！感情这是受了情伤啊。马上就把自己打包好送去见你啊。下楼范师傅来接你了，我在釜山等你。哦。以爱为营由特仑苏冠名播出，不是所有牛奶都叫特仑苏。树叶，树叶，干嘛？我一直在这里等你，我有几句话想和你说。但我不想听你说话，放开我，我还有事儿。你就给我几分钟吧，树叶。行，给你两分钟，有话快说。树叶，你是不是交新男朋友了？关你什么事？你可以交新男朋友，我知道我没有资格管，但是你是不是和有妇之夫？你有病吧？你以为我跟你家那位有一样的癖好？抱歉啊，那让你们失望了。我知道我没有资格说这些话，但是乐之他没有必要诋毁你，我希望你能迷途知返。
月星洲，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很善良？你和秦乐之也是好笑，自己劈腿出轨，反而立一块参天的牌坊来教育我，你是嫌脸不够疼吗？在来劝诫我之前，你还是先把自己洗干净吧。让开，我没工夫在这儿跟你唧唧歪歪，人家还在等我。他不是？对啊，那才是我正儿八经的男朋友，怎么这你也要管？你们怎么？怎么了？我们情投意合，男才女貌，还得您先审批一下吗？舒叶，你是不是在报复我？月星洲，你未免也太看得起你自己了。以后大家就是亲戚了，你最好对长辈尊敬一点，别动不动就拉拉扯扯。谢谢。郑记者，石总中午就过去了，特地吩咐我把您送过去。知道了，谢谢。上车了吗？已经在路上了。行，路上几个小时的车程，你好好休息，我们晚上见。嗯。怎么了？不高兴啊？没有啊。哎，石总，怎么在这站着不进去？你先去忙吧，我想睡一会儿，等我到了再给你发微信。好，晚上见。舒叶，你是不是在报复我？谁知道这事儿，肯定都会觉得我是利用实验报复月星洲。要是实验知道了，也这么想。教授，你出发去府城了吗？你怎么知道我的行程？舒逸姐说这次芯片大会很重要，你一定会去。嗯，我准备出发了。路上小心哦。跟谁聊天呢？这么开心？你十分钟不到就从情场里走出来了，怎么那么八卦？嘿，我八卦？我是关心你。现在这些男人啊，都精得很，我是怕你受欺负。就你有什么问题呢，就应该多咨询咨询我，我肯定比你懂的人。切！你还别不信，只要你说出来，我就能用我丰富的经验倾囊相助，到时候你就知道我的厉害了。我有个朋友喜欢 A 却告诉我朋友他喜欢 B 那种类型的，但 B 对 A 应该没那个意思。嗯，但短期内我朋友又变不成 B 那种类型，要是你怎么做？嚯，小丫头，你这一上来就这么复杂的三角恋问题啊，你能不能行啊？嗯，你喜欢的这男的也不是什么好东西啊。不是我，是我朋友。好好好，你朋友都告诉 A 喜欢他了， A 还告诉你朋友他喜欢 B， 这不就 PUA 吗？就算被你朋友给追到了， A 心里还是会有别人。听我的，这个男的不重要，你别追了。你什么都不懂，都说了是我朋友，不是我。哼。
醒醒，你朋友。这么年轻啊。是啊。嗯，初次见面。石总，久仰大名。郑记者这么年轻，文章就写得这么好，真是年轻有为啊。范师傅过奖了。范师傅，可以放我的歌单吗？没问题，连一下蓝牙就可以。真巧，我们石总平时也爱听宋云兰的歌。啊，石岩真的跟我一样也喜欢宋月兰，真巧。没有成人之危，是给我单独订了一间房，果然很实验。我到酒店了，你在哪里？来来来，喝一杯来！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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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石总，郑记者到了，已经入住。说起来。石总和易总还颇有一些缘分呢。哦，什么缘分？易总公司的合伙人，正是之前石总不远万里特意请去乐安的技术顾问。如今二位还能同坐一桌，把酒言欢，高谈阔论，二位的境界真是让我等望尘莫及呀！来，喝酒，喝酒来。怎么还不回我？明明是你非要带我来，却把我一个人孤零零丢在酒店里。我晚饭还没吃呢。老洪啊，你明明是夸两位，结果你说的这个话呢，却不是那么好听。石总和易总那都是很大气的人，不会因为一个技术人员而生龃龉的。黄总这话说的不是不好听，是不对。我和易总并没有矛盾，黑马和乐安也只是良性竞争，我乐见其成。至于布鲁斯，他有自己的想法，我尊重他的选择。我跟石总都这么欣赏布鲁斯，说明我们英雄所见略同，黑马和乐安是竞争关系，不过有竞争才有进步。至于黑马和云创嘛，说不定未来还能有机会合作呢，对吗，石总？石总和易总真是大格局，既然这么有缘，我们一起喝一杯。来来来。我看过石总财经界的专访。哦，是吗？那篇写的确实不错。恕我直言，石总很优秀，可是乐安却没有一个足够优秀的 leader。陈康的性格有点优柔寡断，过于在意他人的感受，很容易顾此失彼，做出一些缺乏前瞻性的决策，所以很难留得住人才。所以呢？所以黑马对于这一次技术突破
还有国内毫米波芯片的高低势在必得。那敬黑马。谢谢。哎，有的人在大鱼大肉，有的人却饥肠辘辘。我没问题的，我可以的。在忙。好久不见。抱歉啊，诸位，有点事情，事陪一会儿。有点事情，晚点回来。什么事儿啊？喂猫。什么？出差带猫啊？这么粘人？嗯。有点凶，饿了没喂，要挠人。范师傅，石总今天喝了不少酒，开慢点。好的，不用，正常速度开就行。好的，石总。在干嘛呢？我在逍遥快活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在逍遥快活。帮我多放点辣椒。好嘞，葱花要吗？哦，不不不，不要葱。哎呦。看上了是吧？聊聊。美女啊，一个人？有事吗？一起啊，大冷天的，一起喝一杯，暖暖。走啊！你放开！哎哎哎！美女，一个人出来玩啊？给哥哥我个面子呗，一起吃个宵夜。对、啊。交个朋友嘛。这不还早吗？吃了一起去唱歌啊？姑娘，你这串烤好了，快点回去吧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谢谢。哎，别走嘛，说了一起交个朋友嘛，替你做主。放开，放开！你他妈谁啊？你他妈找干！大晚上你一个人出门干？我出去买吃的，你把我叫来府城，又丢下我不管，发微信等了半天就回了一句在忙，刚才又突然出现拖着我就走，一句话也不说，这都不行吗？找吃的需要穿那么漂亮吗？不行吗？你连这都要管？自己多招人不知道啊。
那我招到你了吗？想清楚再回答。感受一下不就知道了。你觉得呢？Hello, excuse me. 郑书意，你不知道自己房间在哪儿啊？你到底怎么了？我在想事情，我在想，你刚才是在电梯里亲了我吗？你能不能再来一次？我刚刚没感受到，你再来一次吗？考试都有补考的机会呢，我申请补考。回去睡觉。真的不再来一次吗？我刚刚真的什么都没感受到。